大家好，我是夏天。知道这是什么吗？这个叫做情人的眼泪，是原住民特色的美味佳肴。它正式的中文名称有很多，那最常听到的就是地木耳，还有雨来菇。那我们原住民呢，有一个更贴切的称呼，叫它下雨的大雁。其实呢，它是一个很营养美味的食材。这些是我妈妈昨天去巴黎捡的，这我已经洗了749遍，上面还是会有一些杂质啊，一定要把它洗干净，因为它是长在地上的，有很多沙子，所以我们要一直重复的清洗，重复的清洗。雨来菇呢，我是用这种方式炒，有3层肉，蒜头、辣椒，这种方式蛮简单的。那我在网络上看到，也有人就是用雨来菇来蒸蛋。那雨来菇它本身没什么味道，那把肉煸香，倒入蒜头跟辣椒。炒香之后，我们加入雨来菇，加入一点水，胡椒。不加盐巴了，我加酱油，加一点醋。简单。